始忙碌起来。只是他们在干嘛呢？这工具到宝宝们的手里，好像就不是那么听话了。在红红和绿泡泡的帮助下，生日蛋糕终于要完成了！哇，真是太棒了！好的，三位宝宝的蛋糕呢已经制作完了啊，我们来看一看，在上面呢做了一棵漂亮的大树。真的是太好吃了。对呀，我都没吃够呢。我也没吃够呢。不过呢，接下来还有游戏呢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请他们的大朋友，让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亲子大比拼。亲子大比拼，你拍一，我拍一，智慧树里做游戏。彩笔、毛笔、马克笔、白板、红纸和剪刀。全家一起来动手，我的祝福最珍贵。比比看谁家得到的创意星最多哦！游戏积分方式，得到创意星最多的家庭可以得到5颗 QQ 星，第2名得到3颗 QQ 星，第3名可以得到2颗 QQ 星哦。好，我们亲子游戏马上就要开始了。不知道我们的3个家庭能给我们今天找什么礼物呢？什么惊喜呢？好的，那我们的首先上场的是我们的 QD 家庭，准备好。计时开始。首先是妈妈在这个画那我可能排了队了。哟，排了这么多队呀！哟，我来看一看啊，果然是我爱智慧树。明显没少看的，减少的拉不少的。哎呀，哎呀。QD 家庭呢正在进行装饰啊。好，没完是吗？好了。没听见？为什么？对耗子。那你是猫咪啦？啊。看来我们这个后面爸爸。咱们家没耗子怎么办？不过没关系，希望通过我们这个游戏呢，给我把我多陪着我们。